欢迎来到热点新闻频道，请订阅并关注以获取最新资讯。明星小技能诚意藏得太深，这5个神仙技能内娱真没几个能打。在内娱演员中，总有人是靠热度被记住，也有人是靠角色被记住。诚意显然更偏向后者，很多观众是在追剧时被他吸引，2刷、3刷之后才慢慢意识到他这些年能够持续出圈，并不是因为运气好踩中爆款，而是因为演员基本功扎实，个人技能储备过硬。把镜头拉近来看，会发现他身上藏着不少被低估的小技能，而这些能力恰恰构成了一个成熟演员最稳固的底座。第一项硬核技能，眼神表演极具辨识度。表演里有一句老话戏在眼里，很多演员需要依赖台词、剪辑和配乐去放大情绪，但诚意的强项之一是仅靠眼神就能完成情绪递进与人物切换。他的眼部控制力很强，瞳孔聚焦、视线游移、眼尾发力都非常细腻。以莲花楼为例，李莲花与李香怡是同一人物的不同时期状态，一个内敛淡然，看透生死，一个锋芒毕露，意气风发。妆造变化其实并不夸张，但观众却能一眼分辨，关键就在于眼神气质的转换，前者眼神松弛，留白多，后者目光锐利，带压迫感。这种通过目光重心变化来区分人物状态的能力，是典型的高级表演技巧。也正因如此，他常被观众评价为演技封神，眼神会讲故事。第二项硬实力，打戏完成度高，动作表现干净利落。古装剧和武侠剧对演员的动作能力要求极高，但真正能做到打得好看又有角色感的演员并不多。诚意的打戏优势在于2个层面，一是身体控制力，二是动作美感。他在多部作品中的武戏都呈现出一个共同特点，动作线条清晰，发力点明确，招式收放有节奏感，不会出现软绵或拖泥带水的问题。很多高难度动作他倾向亲自完成，减少替身依赖，这不仅提升了镜头的连贯度，也让角色更具真实质感。更难得的是，他会根据角色设定去调整打戏风格，潇洒型角色偏轻灵流畅，沉稳型角色偏厚重克制，让武打不仅是动作展示，更成为人物性格的一部分。第三项进阶能力，哭戏层次分明，共情穿透力强。哭戏最怕用力过猛或形式单一，一味嚎啕容易显得表演痕迹重，而完全收着又容易情绪不到位。诚意的哭戏之所以容易出圈，在于他善于做情绪分级，可以看到他常把哭戏拆解为不同层次，先是情绪压抑期的强忍与失语，再到眼眶湿润、呼吸紊乱，最后才进入真正的情绪崩塌。这种递进式表达让观众能跟着情绪节奏一起下沉，而不是被突然抛进高潮情绪里。很多观众会形容看他哭会被带着一起难受，本质上就是情绪传递路径清晰，共情通道被有效建立。第4项复合技能，原声台词与演唱能力双在线。在配音盛行的环境下，坚持原声台词本身就是一种专业态度的体现。诚意的台词优势在于音色辨识度高，咬字清晰，气息稳定，而且能根据人物身份调整语速与语气质地，而不是一把声音演所有角色。除此之外，他还具备稳定的演唱能力，多次为作品献唱 OST。对演员来说，会唱歌不是必须项，但当声音条件与音乐表达力达标时，会极大增强角色与作品的整体记忆点。观众对角色的情感，有时会通过主题曲被再次唤醒，这也是声线资产的加分项。第5项职业素养，为角色进行身体与体态管理。真正的角色塑造，不只停留在台词和情绪层面，
还包括外形与体态管理。程毅在角色准备阶段，往往会根据人物背景去调整身体状态与站姿习惯。比如需要病弱感时，会刻意收肩，减轻肌肉线条，放缓动作节奏；需要少年英气时，则会打开胸腔，增强站姿挺拔度与步伐力度。这类细节在单个镜头里或许不抢眼，但在整部剧的连续观看中，会不断强化人物真实度。这种从形到神的整体塑造方式，说明它并不是只完成戏份，而是在建立完整人物。为什么这些小技能反而最珍贵？在流量更迭极快的行业环境中，短期热度可以通过营销放大，但长期口碑只能靠专业能力维持。眼神控制、动作完成度、情绪层次、声音表达、体态管理这些看似分散的能力组合在一起，恰恰就是演员最核心的竞争力。观众会因为颜值点开一部剧，却往往因为表演留下来。程毅这些年持续积累的正是这种可复利的专业能力。也正因如此，他的观众粘性往往来自角色而非话题。作品播完，人物还被记得，热度过去，片段仍被反复回看。如果说流量决定一个演员能走多快，那么基本功决定他能走多远。而程毅身上最打动人的，或许正是那份把每个角色都当成长期作品来打磨的认真与投入。